我差点当它是一只猫。可爱的外表下面，一个巨大的弹鼓装满1350颗子弹，依靠飞链式填弹系统持续输出，能提供可靠的火力压制。它的操作方法简单，扳机就设置在猫的后腿位置，只需拉动后腿就能释放击锤，击锤会快速移动撞向撞针，撞针高速撞击子弹底部，引燃底火，使得子弹内部的火药瞬间被引爆，产生的巨大推力将子弹发射出去。这个过程与普通的枪械原理一样，在枪管上方有个气孔，子弹产生的高压会通过这里挤压枪栓，不仅让猫枪重新上膛，同时还为供弹系统提供能量，自动完成填弹。而推出的弹壳则被收集在弹链上，并不会掉落，从而提高猫枪的隐蔽性。在猫枪的脑袋里面安装了高精度的激光瞄准器，瞄准镜就在猫的瞳孔里，通过猫的耳朵来调节精准度，即便远在500米外也能锁定目标，一枪命中。而在近距离下拉动猫腿，数百颗子弹疯狂倾泻而出，火力压制下寸草不生。而且因为内部装载了智能系统，能与人互动，发出喵喵的叫声，与真的猫咪一模一样。那么当有人拿起一只猫对准你时，你又该如何应对？